我上讨厌，互伊咧先知叫伊来变，变了我再来变。咱拢等迄个变，但是伫信仰内面，上帝爱啥？爱咱先变。因为上帝讲，我的祝福是互你的呢，你无先变，你免哪诚做别人的祝福？啊，你若一直等别人，听这，伊到要上天堂，啊无你等伊要创啥？伊若参与坐无共房车，毋是天堂这条路咧行，你等伊，啊无你是要等伊做伙落嘛？咱真清楚，咱的目标是要天堂来行的。咱行一日条路，咱才有小等。总是迄个小等，毋是讲我行咯，是我牵你的手做伙来行。有当时咱怨恨一个人，你甲咱的目睭拢囥伫伊的身躯顶，啊，伊若安怎我就安怎，伊若变吼我就变，伊若真正会去做我就做，啊无白白信耶稣，为什么伊拢免做，有当我做？也这爱记哩，上天堂是你要上天堂，毋通因为伊无爱爬去，你就等伊。你若要等伊，请你会拉他一把，毋通两个拢徛伫遐等。上帝互咱的听是一个原动，咱是做伙一直行落去的。所以耶稣一来的时候，甲咱讲，即个听啦，永远袂无去，即个听是永远爱传落去的，永远爱影响落去的。你影响你家己，你家己影响了，影响你的家庭，你的家庭影响了，影响你的囝，影响你的孙，是一代煞过一代，伊是有一个活力的。所以听是到你就定起来，你嘛毋茫互听伫你的心内定起来，那安尼你就得袂到啥物叫做真正的听。听是一个改变，是一个突破。因为听所要面对的，就是咱家己，毋是别人。爱改变的是咱家己，毋是别人。因为你若连你家己都无法度改变，你无法度接受即个听对着你的要求，你要来要求别人，无法度。所以当耶稣讲叫咱去听时阵，你要先想，即个听。是安怎入伫我的心内来影响我？只要我若知影即个听安怎影响我，我就有法度互即个听来影响我的囡仔。为什么？咱囡仔是先缀你的啊！你若知影安怎对付家己，就知影安怎方式是你的囡仔有法度接受的。你若有法度改变你家己，你嘛就知影讲你另外一半用什么款的方式有法度来改变伊，因为你嘛知影伊的性。圣经真趣味，伊叫咱知了后，第一步爱安怎？踏出去。第一步爱踏出去，搁较踏出去，搁较踏出去，搁较踏出去。啊！你即摆你徛伫倒？哪呢？有当时啊，咱咧改变时阵，咱就是安尼一步一步行。当你行时阵，你发现啥物？你已经行出迄个框框啊！当初为什么秘伫遐？脚若咧拖是毋才看无，对无？啊，当我开始要第一步行出来时，嘛惊内底啊！做安那？是螃蟹横着走路啊，对无？咱正常甲安尼滑咧行，袂啊正常，咱是安尼真自然安正路行，咱袂滑咧行。滑咧行啥？因为会惊啊，大家都嘛会惊。但是会惊你爱搁继续做无？爱啊！因为信仰甲你讲，就是爱做落去啊。做落去，当你行出来了，后摆你行得足自然的。当你行出来时，你回头看，我唔正够，还走到中间来。你会发现，其实咱的信仰一直咧帮助咱突破咱的行呀，突破咱的行呀。咱若无惊，就会安怎着顶啊？信就是要帮助咱突破咱家己，互咱得到迄个上帝的祝福。这就是咱的信。所以牧师大概免的迄个学道班要洗礼。我讲恁来是为着啥物？信嘛，因为信你才要洗礼啊。既然你若要信要洗，甲祝福摕转去，毋通白白来做礼拜。啊，你茫看别人来坐礼拜，你茫看到别人坐礼拜，你也缀伊坐礼拜。爱见你来信，为着要得到祝福，甲你祝福摕转去，这就是你来的目的。毋通因为别人坐，你就缀人坐。你甚至若我都甲你的信心徛在了，得到了后，你爱甲你的感动，甲你所得到的分享坐伫你隔壁的人，甲讲嘿，
不要再做咯，你做很久了，该起来动一下了。咱的心要得到祝福。当你若得到时，你看见你的隔壁，那会无感觉伊若有得到信仰的祝福，无感觉伊若有信迄种的平安喜乐时阵，你也甲你的心分享互伊。你嘛甲口说呢？哎哟，你坐遮坐20-30年啊，那安尼？安尼伊会生气呢，对无？面子嘛了甲顾，毋是讲咱看面子真重，是安怎？知影伊啊，咱就是下下伊毋才坐咱边啊，无你真知你换别人坐啊。啊，既然坐你边啊，坐到下下，就表示安怎？恁有需要互相斗相共。当你有法度时，拉他一把，哎呀，咱做伙来敬拜啊！上帝讲伊要祝福你呢，紧诶，即句真重要，紧摕转去用。你若知影讲伊咧艰苦心时阵，打伊的心，带伊来祈祷。当你看见你信心的行为时阵，安怎会插伊一个？哇！我信主20-30年啊，我都毋捌安尼做。啊，即个讲遮来偌久尔吼，佮带我祈祷呢。啊，即摆是安怎？哦，我20-30年无带伊祈祷，伊来遮偌久尔，讲要带我祈祷。你会刺插着伊的心，互伊安怎紧爬起来，嘛休介久啊，茫阁休咯，爱紧行，爬起来做伙行。但是伊做伙行时，伊会足感谢你的，因为你无甲吐槽，你无甲口说，你顶到安怎用你初信的心来感动伊，来提醒伊爱继续属天这条道路来行。今日太圣在伊讲，但听耶和华你的上帝遵守伊的道，行伊的路，上帝的确要祝福你。伊的道甲伊的路，咱拢知，着行真理甲诫命。上帝讲的，咱着去做。10条诫嘛，拄好念了啊，10条拢去甲做。做想有当时啊，一开始参谋书安尼行坏坏，会歹势啦。因为安那知子莫若父啦，父母拢嘛知影囝儿的性情。啊，今日嘛知影父母的性情，但是有当时就是因为知影安怎白条的，毋敢去突破。我嘛做了解阮爸的性情，所以大家若参伊讲话吼，我着当起楚楚，毋知要讲啥。大家若要参伊讲话，我有带咧等，因为大家若坐伫伊边啊，我甲你想落去细汉咧严父无，毋知要讲啥咧，你会知无？想足久的，伊遐记得足久的，无数嘛记得足久的。坐伫遐点点讲话，伊嘛毋知要讲啥，心内足侪圈圈叉叉，鸟仔一直飞过啊，都足想要讲的，就找无一个，迄种叫毋知要哪开头啦，你知道无？迄个第一句话就毋知要讲啥，遐起楚足久的。但是好无敢若想着一句话，爸，啊你最近毋知过了好无吼？坐足久啊，才想着即句话，这无输诶，坐遮久才想着即句话。阮爸就足欢喜的，伊也无讲啥，但是就足欢喜的，迄句话就收转去啊，欢喜一天啦。明明阮遮2个大人2个囡仔尔，你会知早顿传几份袂？早顿传到食到中昼，啊食袂完啦。我讲袂则4个人2个大人2个囡仔，哪会传到36分？2个早顿，你会知？4乘以3，12分。阮食到中昼，早顿搁伫个。食袂完啊！我当时食袂完，我就甲阮妈妈讲：，无你莫甲爸爸讲一点，免传到侪分啊。阮嘛才2大2小，毋免传12分啦。啊妈妈，啊伊就安尼咩？伊就安尼啦，伊用安尼来表达伊对伫你的疼。所以我嘛知影讲，伊安尼表达阮的疼，所以食到巴肚足甜嘛是爱甲食完，就算分3顿，才嘛爱甲食了。我会知影讲，阮囝真正有甲我食完，无拍算我的心。有当时要突破，伊咧足困难。因为最囡仔会惊，拢嘛互大人拍大汉，所以会惊。但是即个信仰甲咱讲啥？不要怕，不要怕。所以当我开始参阮爸爸讲话时，是啥物？出代志时阵，出意外时阵，无我拍死嘛，嘛走去讲话。当时出代志了，我参伊讲话，才开始发现，其实阮爸爸有伊真济重担。细汉拢毋知影时大，原来担遮济重担，拢惊死世知。拢甲你表现甲讲，阮兜拢无风无雨，拢真好安尼。其实安那，已经某咧烧，面就皮某咧哭啊咧。嘛毋敢互世世知影，毋敢互囝儿知影。甲出代志了，阮2个某咧哭，我才会知影讲，
原来我的爸爸跟我这么近，原来我的爸爸也是人，不是神。